大家好，我是 Jason， 欢迎收看加深军事界。这一期呢，我们想聊一个在靶场里经常会有人问到，以及其实在很多射击运动爱好者以及伪军迷们之间经常会谈到的一个问题，就是走火。走火这个中文这两个字其实描写得很好，走，也就是说离开了我们预先设计的想法，或者是预先设定的路线的一种形式走火，其实说就是没有预料当中的，不在你计划内的激发我们拿到一把枪的时候进行必要的清枪验枪之后我们的手指伸进去了。我们准备瞄准的位置瞄准了我们的目标以后，确认前后都没有问题了，这个呢不叫走火，这个叫开火 （open fire）。那走火的意思呢，就是说我整个这一系列当中，在任何一个阶段一个装了子弹的弹夹装进枪膛以后，上膛，记住不上膛它也不会走火它是不会自己供弹的。上了膛以后，好 ，OK， 这把枪现在就具备了走火的所有条件唯独缺的就是你把手指伸进去了这个不叫走火，叫激发或者叫开火。我们模拟一个以 CD 为代表的单双动手枪击锤外置第二道火以 CD这个 Shadow 为代表的这一系列枪经常会出现的一个常见的走火的状况，模拟一下我们称之为可控制走火。装一发弹。那很多时候呢 ，Shadow 的枪呢，我们在上膛以后现在还没上我们会需要做一个放倒击锤的一个动作这样，那其实如果上膛以后，这里面弹膛里是有弹的，但是呢，击锤是放倒的，所以我们第一次激发的时候，它的这个扳机行程会很长。这个是在 C 类的比赛当中，我们用 C 类的选手需要做的，经常需要做的一个动作。那这个动作呢，在很多时候我们是要非常小心的去做的。也就是说这个击锤是放倒的状况下，我们要把它释放，先要捏住击锤，再按压扳机，轻轻的再把这个击锤用手控的方法放回去再放开扳机这个是完成的。但是有很多时候我们会在忙中出错会出现各种问题一会儿呢，我给大家看一下一个真实的走火的一个状态现在我是再模拟一遍，装一发弹，我们 low and make ready， 上膛以后好，击锤已经放下来了。那这个时候，如果我们第一步正确操作是捏住这个击锤，按压扳机释放 ，OK， 现在的情况下它是安全的，也是正常的，因为我手指没有扣进去。那么我模拟一个不正常的，还是把这发弹装进去，low and make ready， 上膛，但是你的手滑了，同时你又扣了扳机了。我模拟一下，look， 就是这么一个情况，这就是走火。如果你这个动作同时做，我们很多时候急的时候会同时做，按压扳机的同时再去捏，没捏住就砰激发走火的问题。其实走火本身并不可怕，但是走火可怕的是它的后果不是本身走火这个事情。那如何把走火引起的这些危险降到最低？就是说靶场的4项原则，如果不准备射击，手指不要扣进去。但是这个放2道火这个东西是一个特殊情况，你必须要捏住击锤以后扣压扳机，然后把击锤放倒所以这个枪械还不是非常熟练的选手们偶尔会发生的一个失误。这4项原则是同时都要遵守的，但是你每次只违反了1项是不会出现问题的。但是你如果同时违反2项的话，那就一定会出问题好吧？这走火的事情呢，作为射手来说，难免不会发生作为一个经常在靶场的，常在河边走，那也不湿鞋。走火这个事情呢，你不能说是百年一遇吧，但至少每个选手多少在整个他的这个射击生涯当中，多少都会有若干次的走火事件。但是为什么在靶场中，因为走火这个出现的这个严重后果比较少，就是因为我们大多数人在靶场里都能够遵守这4项原则。即使出现走火，这个枪口它的指向也是在安全区内的，所以子弹即使没有往你想象要去的那个目标去，或者打的地了，或者打的天花板了等等，它都是在安全的区域内，它没有形成更大的后果。所以呢，走火在所难免，所以呢，人意识才是关键。我永远记住，枪是不会自动发射的，所有的问题都是人的问题，把自己控制好了枪是不会走火的今天就给大家简单讲一下关于走火的这一点小的心得吧希望大家放心只要你认真训练严肃对待武器，带着一颗敬畏的心来体验这是一项非常非常有趣的活动，好吧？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感谢收看，拜拜。